来，我们来聊一个话题。想象一下啊，一场阵中打了足足250年，7个国家就为了抢一个位子打得天昏地暗。这可不是什么电影剧本，这是咱们历史上真实发生过的一段时期——战国。一个可以说是用血和火硬生生砸出来一个统一帝国的时代。所以啊，问题就来了，7个国家都想要同一个王座，那会怎么样呢？你想想，7个都觉得自己是天选之子，都盯着那个最高的宝座。这里的游戏规则嘛，特别简单，也特别残酷，赢家拿走所有东西。那输家呢？输了可不只是回家那么简单，你是会直接从地图上消失的，彻底。250年，这可真不是个小数目。这是什么概念呢？就是说，这场仗啊，可能从你太爷爷的太爷爷那时候开始打了，一直打到你孙子的孙子辈儿，可能还没打完。你想想，这得是几代人的事儿啊！这根本就是一场刻在骨子里的、跨越了好几代人的漫长战争。那么，打了这么久，又是阴谋又是背叛，这无休无止的仗打下来，最后的结果是什么呢？结果只有一个，7个国家里只有一个能笑到最后。一个也是唯一的一个幸存者。好，那咱们就来看看这一切是怎么开始的。故事的开头啊，得从当时名义上的老大周王朝说起。这个时候的周天子，说白了，已经没什么人听他的了，说话不管用了。这么一来，一个巨大的权力真空就出现了。这就好比一场比赛，那个裁判，也就是周天子，他已经管不住场上的运动员了。那运动员们，也就是那些诸侯国，一看，裁判不行了，那他们心思就活络了，不光想当运动员，还想自己当裁判。所以你看，这游戏规则一下就全变了。行，那咱们就来盘点一下这牌桌上都有谁。主要的玩家啊，就是咱们历史上说的战国7雄。这7个国家可以说个个都不是善茬，每个都有自己的看家本领。你看啊，这7个国家性格完全不一样。比如西边的秦国，简直就是个冷酷无情的改革家，一切讲究效率，只看军功。东边的齐国呢，那是个大富豪，靠海吃海，做生意做得富可敌国。南边的楚国那就像个巨人，地方大，人也多，实力雄厚。还有像赵国，学了游牧民族的骑兵战术，特别能打。剩下的韩、魏、燕也各有各的地盘和算盘。反正啊，他们每一个都觉得最后坐上那个王座的肯定是我。好，既然游戏规则变了，那玩法肯定也得变。以前那套老黄历现在可不管用了。在这么一个新时代，你要想活下来，就得跟着变，得进化。而且呀，要变的还不光是打仗的方法，整个社会，包括人的思想，都得来一场彻彻底底的革命。战争的样子可以说是完全变了。你看左边，以前那种贵族之间开着战车，讲究点到为止的绅士战争早就过时了。现在是什么？是右边这种动不动就几十万人的大兵团，全是步兵往上冲，简直就是个巨大的绞肉机。打仗的目的也不再是为了什么荣耀了，就是为了一个目标，把你的国家从地图上彻底抹掉。这就是总体战，非常残酷。不过呢，光是军队厉害其实还不够，真正能决定谁能笑到最后的是一种更厉害的武器。这个武器你猜是什么？是一种全新的思想。这个思想就是法家。怎么说呢？这套想法特别现实，甚至有点冷酷。他不跟你讲什么仁义道德，就认一个死理。国家想要强大，就靠2样东西：第一，能种出足够粮食的农业；第二，能打胜仗的军队。为了实现这个目标，他用一套非常严厉，而且对所有人都一样的法律，把整个社会从上到下重新改造了一遍，让整个国家变成了一部效率高的吓人的战争机器。而把这套思想玩得最溜的就是秦国。好了，铺垫了这么多，重头戏终于来了。有了法家思想这个强大的操作系统，秦国这台战争机器开始全力开动。他的目标很明确，扫平其他6个国家，结束这场游戏。
这句话说的太到位了，简直把秦国的核心战略给点透了。你想想，当其他国家还在那儿讲究什么老传统、旧规矩的时候，秦国已经把国家大事简化成了一个非常清晰的公式：多种粮食，多养兵，其他所有事儿，什么文化呀、娱乐呀，全都是干扰，都可以先放一边。这种专注度真的有点可怕。我们来看看这个时间线，你就能感受到秦国横扫六国的速度有多快了，简直让人喘不过气。从公元前230年灭掉最弱的韩国开始，到221年齐国投降，前后还不到10年，一个接一个，就像推倒多米诺骨牌一样。你能不能想象当时其他国家的那种绝望，眼睁睁看着自己几百年的江山，在秦国的大军面前，几年之内就土崩瓦解了？好，仗打完了，那么这250年的打打杀杀、血流成河，到底换来了什么呢？这一切又给我们的历史带来了怎样永久的改变呢？答案就是在一片废墟之上，一个前所未有的东西诞生了，一个统一的大帝国。可以说是长达2个半世纪的分裂和混乱，最终催生了这个全新的时代。最后的赢家秦王嬴政，也就是我们后来知道的秦始皇，他可没闲着，他的野心不止于征服，他要做的是创造。他干了什么呢？他让全国用一样的文字、一样的钱、一样的尺子和秤，这样大家才能真正的交流和贸易。他还修了4通8达的公路网，就像给这个新帝国装上了血管，还把北方的长城都连了起来，变成一道坚固的防线。可以说，后面2000多年中国大一统的那个基本框架，就是他给画出来的。讲到这里，我们看到了统一带来的巨大成就，这些成就确实影响了后面几千年。但我们也不能忘了，这一切是建立在250年战争的白骨之上的。所以，最后留给大家一个问题吧：用如此残酷的代价换来的这份统一，到底值不值得？这个问题恐怕没有标准答案，但我觉得直到今天，它都值得我们去想一想。